先首先马上带你来聚焦着火警意外。新北市芦洲一间公庙在今天凌晨是发生了火警，消防在10分多分钟之内是扑灭火势，并在火场当中救出一名男子。无奈救出时，他已经失去了呼吸心跳，送医宣告不治。而在这台北市大同区，昨天晚间10点多，一处民宅也发生了火警，火势是延烧周边两户，幸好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深夜夹娃娃机店灯火通明，消防员在一旁狭窄巷道进出，因为这里刚刚发生火灾。水线拉进公庙，延伸到供桌后方。30号凌晨12点多，新北市芦洲区中正路一栋5层楼高的公寓失火，起火点疑似在1楼房间外面走道间的杂物堆。警消后报到场，大约10分钟后扑灭火势，并救出一名50多岁的男子，但他在获救当下已失去呼吸心跳，送星光医院抢救，仍宣告不治。我发现有一名男性约50岁的患者，他平常为公庙里面的当机，目前呢还没有办法去判断他是不是烧纸钱。他这个卖早餐就是在门口这个答案呀。对，他就是在他的骑楼。深夜的火不止一起，灰色浓烟不断窜出，消防人员制空洒水。在台北市大同区酒泉街一处联动建筑，晚间10点多时也惨遭恶火无情吞噬，建筑2楼全面燃烧。由于室内堆放汽修机具以及机油，导致初期的火势非常大。消防人员在获报1小时后才扑灭火势。总共起火户是1户，延烧2户。那有没有人员送医？没有人员伤亡。由于2楼阁楼之间是夹层，火势较难控制，所幸无人送医伤亡，而详细起火原因仍待厘清。记者王一婷、侯玉祥报道。